小心隔墙有耳哦。老师是喜欢聊八卦的人。哎呀，我有发觉。对啊，没有，我觉得一般妇女啊，好像都会。这生活中很重要一个重心哦。对，人家不讲说最难听的笑话就是主角是自己的，然后呢，最爱听的八卦都是别人的，当然爱听，常常有来宾啊，每次会稍微隐射、隐约隐射到某些人的时候，老师就是谁啊谁啊，直接讲小腹还往前一步啊，说哎几个字，几个提示一下，没有啊，没有。两个字三个字大家大概都知道，因为我很少看娱乐新闻，我都不知道、啊、你想了解，我是想了解想投入啊，下完那个哎，你刚刚说的是谁，这还飘过去你知道吗，哎呀这么想知道、啊、谢谢今天来参加我们节目，哎刚刚是谁啊，而且我还是没想到说关麦了，关麦了，赶快跟我讲，他想默默的问，以为对方会讲了吧，所以啊像我那么正经八百的人还是爱听。哎，不过当然我们讲那娱乐啊，可能这是一个娱乐圈的环境嘛，那这个环节也是有时候蛮重要的。那公司的八卦其实我觉得上班族应该蛮爱听的。你有所不知啊，职场公司八卦有过之而无不及，我跟你说更精彩程度，对，因为娱乐圈你讲的还是挑战道德的标准，挑战视觉的观感，娱乐圈讲的还是边境你不认识的人，不在生活周围，你办公室八卦就是你旁边认识的人读过瘾，而且还有那种刺激的快感，超级遐想空间。对，在那个事实还没有真相还没有大白之前，那个哇那个画面就跟看哈利波特没有看到电影版的感觉是一样，天马行空你知道吗，好兴奋，看完电影版就哎跟自己想象有落差，而且人家说办公室要聊八卦有两个条件，第一个条件是你自己呢必须有空有闲，没有工作在手边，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条件是也得另外有一个人跟你是相同，有空有闲陪你闲扯淡。这两个条件加起来，据说一天八个小时很容易发生。哇，那最后一个条件就是自己八字要够硬。聊一聊会出事的，今天我们要聊的就是这个，来教大家聊得开心聊得尽兴，可是不要惹火上身，保护自己。好，首先第一位记者界的超辣美魔女绿花，大家好，到目前为止祸还好，对啊，是。可是我觉得要到精髓，八卦有一个很妙的地方，就是说你真的真假假你分不清楚，但以到我们这个 level 的话，大概十之八九没有办法很精髓，大概跑不掉。对，这是件。他有可信度。对，第二位是艺人最爱的经纪人丸子。大家好，要聊八卦之前啊，先观察四周围，所有相关人都不在再讲，要不然很容易出糗。所以刚刚文子的教诲就是我们接下来下一位了，叫做眼观四方耳听八方的资深媒体人胡孝成，孝成哥。大家好，聊八卦请记得停看听，要不然会成为全公司最笨的傻八婆。新东西。下一位是达官贵人都是他的好朋友的职场观察家卢艳丽。有纾解压力的作用，但是呢提醒大家八卦点到为止，讲越多麻烦真的越多。哦，因为孝成哥在座只有您一位是男性的，那你有没有发觉男生跟女生的那个讲八卦的比例好像女生真的偏高？事实上并不然呢，真假的，男生也爱八卦。不过孝成哥讲之前这有个数据，有吗？有数据，真的并不然，傻八婆不一定哦，有时候是傻痴汉。傻痴汉恐怕是另外一种，另外一种痴汉的定义不是这样，电车的那边。哦，对不起。
如果是健身那种，再加上爱常识的更好三手线，对，好，他是有一个调查，就是英国的社会心理学家做，问了300个人，那么人类爱讲八卦的，的确80%都爱承认自己爱讲八卦，然后这里面女性比男性聊更多，是真的，真的吗？但是呢，女人讲八卦就刻意去讲别人恶意闲话，5%，所以大部分没有恶意。但是在这里面呢，男生爱讲别人坏话的比例比女生高出1倍。你看，女性不要讲，对，不可能。女人只是长舌，男人是舌头坏，所以舌头坏了，对，造成舌头坏，坏，说一个傻八股。区别在这边哦，因为男生女生都喜欢讲到有关像感情上面的八卦，对。但女生有时候对于讲到这种所谓婚外情啊，或者是什么啊，两个人之间在一起怎么样，那个时候很多，有时候是这种，有些是羡慕，有些是不屑，对不对？那男生是什么呢？男生是因为把不到这个妹，所以呢，你知道他就有酸葡萄心态，他就宁可这样子，我得不到我就毁掉你，就那种感觉。真的，哎，真的。所以男的是坏的，女人只是。在处理感情上面碰到这种男生麻烦了，就是他如果真的追求不到你，拔不到你的时候，哇，他在外面开始讲，哦，对对，乱讲一通，湿疹啊，这个谁的有湿疹啊？对啊，又讲到恶劣的，香港讲长到小腿，湿疹长到大腿，连线嘛，这根本我们都讲麻木了。今天就要讲在职场上工作的时候聊八卦，其实有它的好处。好处，对，我觉得刺激肾上腺素，对不对？真的，这跟运动员打球是一样，刺激肾上腺素。有，要不然有时候办公的时候压力蛮大，蛮无聊的。可是像蚊子，你自己是做经济的，你处理这个。我完全就是右耳进左耳出，有些事情真的不要记太多。然后，可是我真的觉得八卦这件事情啊，也代表自己的好人缘。就是在办公室里面一个好人缘，因为人家会想跟你分享，会想跟你说，就代表你的人缘其实还不错。但是这时候呢，又要做人缘算好不好？我人缘算不错，不错，对，就还蛮多掏心话可以讲。可是我这个人真的就是记不了别人这么多事情，所以我就啊，好好好，真的哦，怎么怎么怎么。但是我是一个秘密终结者，真的，我就不会把秘密。那少来哦，你不要以为这样讲来讲，没有，真的真的，那讲一个，我不说。很多人把那个聊八卦当作是上班的那个唯二的动力，唯一动力是薪水嘛，对不对？唯二动力就是聊八卦，天天聊八卦，浑身不用管。对。那我是觉得这个这种聊八卦这种团体，它很有趣，你知道为什么有趣？它虽然没有像那个什么要歃血为盟，但是有点也很像那种社会的秘密组织，你知道为什么？因为第一个他们聊的时候，每个嘘，就像老鼠一样的，全部滴在那边。然后还有一个大家在聊这个东西，还有一个人负责把风，就是要准备是看一下。而且会有一个礼拜，这样就人家就很想错过你。对，而且你只要围在那边叽叽喳喳，对，什么拿着错误都错起来。你知道这种社群的感觉很像什么？你知道，好像大草原那个什么，有一种那种所谓土拨鼠，有没有？没有发觉那土拨鼠很多，有一些总有人会站起来，那么看左看右这样子，这是一种状态。对，它这个是什么东西？他们会接龙。为什么要接龙？就是说我们今天讲到哦 ，A 君跟 B 女两个人好像有暧昧。然后之后呢，过在隔天的时候就发觉到另外一个同事讲说，哦，我跟你讲，不只是两个有暧昧，我看他们两个在厕所接吻，就是男生厕所跟女生厕所为什么可以接吻呢？大家没有去管这个到底原因在哪里。第三个就在隔天就讲说，哦，这还没什么，我跟你讲，我还看到有没有两个人有没有去了那个大师某一个很有名的汽车旅馆里面去了这样子，然后还看着他们出来，你想可能吗？连续剧对不对？然后就越传越糟，越传越糟糕。过去我们是曾经有看到这种情况，就讲的是非常糟糕，加油加醋，哎，加油加醋，他不只是会编剧，然后他还会导，然后他还会演，还会写剧本，会写剧本。我们今天要聊的是，因为在办公室啊，当然就是从你不要说你职称是什么，从最小的职员到董事长级到总裁的都一定会聊，但是在哪聊？办公室的散播地点哦，哪里是危险地方？其实我们有经过调查，有百分比，我们先看那个百分比最低的，40%的是办公室的什么地点呢？吸烟区。哎，哦，对，各部门八卦交换心得的超级好地方，好像听说是这样，因为现在抽烟好像。
都要有一个区，没错，对。然后那个时候就已经不是管职称的嘛，对对对啊，对，就是你高阶主管啊，什么低阶员工都会在那个公司。对，像我们的经验就是说，因为像早上业务啊，开完业务会议的时候，我们就会先去外面抽烟，然后抽完烟就要各自去跑客户。然后曾经我有一个同事，就是啊没有没有，我朋友的同事，然后干嘛还要这样？一定要这么说，我朋友的同事，他就是发生一个状况，就是说他我们在抽烟抽到一半，然后他就说，哎，我跟你讲，那天我跑来加班的时候，然后刚好看到副总跟公司某某助理，然后开着车一起走，然后刚好我也走，然后我车就顺路这样跟着出去，然后看他们车子进了 motel 这样子，那我们在那边抽，我们就说啊真的假的，然后就开始聊，就刚好公司那天电梯坏掉，然后我们你知道吸烟区在楼梯口，然后那个副总，那一般我们业务是八点半九点上班，然后副总是10点到10点半上班，然后我们业务会议开完了，然后大概10点左右的时候，那个副总来了，然后从楼梯上来。然后就上来，我觉得他应该听一阵子了，然后上来就狠狠地瞪了那个讲话的那个人一眼，然后第二天他就离职了，那位业务第二天就离职，这种很糗，对，就现讲，超糗的。那孝成哥也抽烟吗？对，你有碰过这种？通常一般来讲，我先跟大家讲啊，主管会到吸烟区去哈，基本上是去收风的，哦，去探听消息。你也是这种？应该大部分都是这样，对，收集这种资料，可能那乔装吗？要不要乔装？乔装，你要装的，你要装的好像一副就是好像什么事也没发生，很帅气的这样子，就叼了一根烟，然后就晃到里面去，晃到那个吸烟区。可是你来，大家不敢讲了。啊，会，还是会吗？还是会，因为这就是第二种所谓的员工的心态了。他在干嘛？有些是来跟你就是哦，来交心的，寡诺，寡诺这样。然后在寡诺的时候呢，你知道有一种员工就是超级包打听，到不该讲的也讲。人家去磨铁也可以讲要去吃午餐，好不好？谈企划案。谈主持约，拉肚子，对，那难道不能够在黑夜里面的时候再下棋吗？到底可以，对不对？下盲棋，黑夜下棋，太搞笑了。黑夜下棋很容易发生那个车不小心就被摸掉。阴的好不好？文子有没有吸烟区的故事？有，我发现那个老板啊，就是可能会把吸烟区设在那个门口，其实就是一个最好的那个，就是验证那个八卦来源的方式。因为你设在后门啊，还是设在哪个地方，对，大家都看得到那个门，就没办法收到那个。有一次我是有个同事，我们是一群人在一楼。抽烟，结果抽烟抽一抽呢，那个会计那边呢，就是因为要到那个要所谓的用员工旅游之类的这样子，然后就在那边讲说，我真的气不过那家旅行社一直给我报最高的价钱，可是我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公司一定要这一家，然后你们所有人就要付很多的钱什么，我就在那边抽烟什么，然后后来就突然丢了一下就。他说：“我跟你讲，这一定跟老板有关系。我不管，我一定要把这件事情揭发什么的。”然后就在那边手舞足蹈这样，结果我就。然后我就想说，怎样？怎么样？不能揭发是不是？对，因为老板就站在后面说：“你辛苦了。”啊，他就走了。对，因为他其实是他以为他离开办公室出去开会了，结果后来他是可能东西没有拿，还是怎么样，又绕回来，然后就直接站在他后面，跟他前面已经那个烟灰都已经飞得乱七八糟。典型的那个朱延平导演的那个桥段。是典狱长会在后面那种大头兵，这种真的是很容易发生的，哎，真的。我们再看60%比例的场所是哪里呢？午餐时间，午餐时间可以畅所欲言，小心隔墙有耳。吃饭的时候，吃饭的时候你们都在外面吃吗？对，在外面吃最好聊八卦，边吃边聊。像我的状况也是，就是我们中午嘛去外面吃，然后就有个同事一直猛说老板，回来就说什么老板真的很小气，我都做这么久加一点心会死，就一直讲。就这时候也是像那文姐一样，有人拍他肩膀，他转过去，老板问他说：“那你想加多少钱？”还对话，对，防不胜防的出现，还一问一答，他直接说抽2000就可以了。好少2000，我们补习班呢，就那一天。
条街叫南洋街，嗯，哇，好多，每一家补习班不是老师老板，每一家补习班都在那一条街上，对，对不对？然后就比邻而去，所以呢，能去的餐厅就老板级去的，就那几家，要不然你外面都是学生。什么是老板级的餐厅？不是，外面都学生啊，学生吃个面啊，你补习班阶级制度这么？不是阶级。学生，那老板级你们都吃什么呢？我们通常会吃什么亚洲或咖啡厅，或我们那里就现在叫做凯撒，以前叫做希尔顿饭店的咖啡简餐，简餐，对，有点情调。就是比较安静一点。最可怕就是几个这种补习班老板，每次去的就是这几家，就是刚好撞在一起。对，有一次我跟我老公嘛，我们正在想要买一家补习班这样，然后我们两个人讲很大声，订购，不是，对，我们就谈说他说多少钱，哎，那个两个字的谁也来抢，哎，什么意思？听说他以前在他那边是他的主任，我跟我先生，尤其我声音很尖很大，对，讲声音，然后呢？如果你在 A 区或 C 区都听得到。哎，说八卦要小心，因为隔墙有耳。因为我先到，我就头低的在那边在刻我的卤肉饭，这样，结果没想到就来了一男一女，就是我公司里面的同个部门。他就讲说什么哦，我平常为什么有时候会有做这样的一个决定呢、啊？是怎么样的？那吃完饭之后，那我就很就站起来之后，就在那个男生后面就拍了一下他肩膀，按了一下子之后呢，那个男的站着一开始就一看。我真的很发誓，我就看到有一根青菜从嘴巴掉出来。什么意思？我打个电话给他，讲一讲。你声音，如果你在 A 区或 C 区都听得到。我觉得我有声音辨识度又很高。对，刚刚我讲的很大声，很高兴。以后我老公忽然听见。我就尴尬干嘛？其实本来还决定个数字，对面的人真的很尴尬，就是。而且很多老板他们会练就一种那个招数，有没有看过那个《倩女幽魂》聂小倩？他到处都是悠悠的，对，悠悠的飘来的，知道到老后面飘出来的声音，好像都会有这种，你知道墨菲定律，越不想被听见，对，就越被发现，对，然后包出下去是有时候无法挽回，真的很恐怖。其实那个午餐啊，不管你在哪里吃啊，像。我们公司的例子是我们大家都是一起吃，然后有一个员工啊，他来了一阵子，他就跟我长得一样，清清秀秀，看起来毫无杀伤力哦。然后毫无杀伤力，然后有一阵子老板就是积欠我们薪水，然后我们午餐全部的人，比如说八个九个都到位一起，就开始骂。老板为什么欠我们薪水？小孩还念美国学校，老婆去做 SPA， 然后又参加高级俱乐部，为什么薪水都发不出来？然后啊，那个女的也跟着我们一起骂，然后就点头，这样从头到尾都没有看出来说她有任何就是异状、不合群的意思。然后结果后来才知道说，为什么那一阵子啊，就是老板感觉对我们非常的不满、不爽，然后薪水越拖越久。后来真相出来了，原来她是皇亲国戚，而且她的地位还非常的敏感，她是老板大舅子的女儿。哦。所以讲八卦之前要搞清楚对象。对啊，你这种掺到皇室的人，麻烦，麻烦。对，我这里有一个，就是我一个朋友，他们的主管是非常黏人，很描摹的，所以他们就是中午会到那种很远的餐厅去用餐，那就他们就到多远了？台北到三芝，讲太远了，来到灯辉大道旁边的一个小吃摊，第五根玉米。结果他呢，就一到那个餐厅的时候呢，他就先去上厕所，然后手机就响了，然后回来的时候，他朋友我们就跟他讲，哎，他朋友就跟他讲说，哎，你手机响了，那然后就一看，然后是主管打来的，然后主管很苗，他知道我再拨回去，然后拨回去讲完，然后主管就跟他讲说，哎，你那早上那份资料真太烂，那什么鬼东西，你好意思放在我桌上？然后就这样，那他就被骂完之后，他说好，我下午再送过去，然后就把手机放下，然后说你知道我这主管有多糟糕吗？开始一群人狂骂他，骂了大概45分钟，然后就他们就一回到公司的时候，然后主管就说你电话费应该蛮贵的吧，然后就那些智慧型手机一打开，刚刚那个电话大概讲了一个多小时，所以他直接把他放下来，根本没有挂，他的主管就在那另外一边就一直听到我骂，骂到我们结束为止。所以用智慧型手机的人真的是情感真的挂掉，而且有时候因为那个
就出去了。而且我觉得啊，你说午餐时间，尤其像我们去露营的人哦，嗯，其实那个化妆间，我们其实有时候会蹲在那边吃饭。对，那吃饭其实有椅子，有时候我当下没椅子，等下狼就怎样，你就会穿短裙那样蹲吗？没有啊，那个是个形容，你很那个哎。刚好被那个大老板看到说，把我保养在蹲着的你。对，今天因为我还是要讲说小心隔墙有耳，还有那个你在的地方，因为我记得有一次我们就在那边吃东西，那看似大家好像都在 stand by， 都在，因为还录影还有段时间，可是就有一个来宾就进来了，进来之后，因为其实那个化妆间里面有一个房间的，就可能更衣啊什么的，然后那个来宾就开始就在抱怨说，他就拿到脚本，他就说这个这样子。为什么每次主持人看这个题目，怎么会都这种题目呢？这一看就没有 sense 嘛，对不对？谁要看呢、啊？他就开始就是高谈阔论，就一直 complain complain。他说像我们下午，我们到别的地方，我们可能要讲这个，我们就不会这样做啊，就类似讲这样子。就挑毛病了。没有，后来这时候那个门轻轻打开了，主持人出来了。现在都要主持人？不是，可是我觉得这个有一个很大的问号是，因为他。脸上是没有表情的，对。可是我觉得就那么小的空间，你觉得他可能没有听到、啊？应该有听到，对。结果那个环境一定听到，我觉得应该一定听到。结果后来呢，开始正式录的时候啊，那个跟我同级的来宾就一直很紧张，就写一个说：“我是不是太白目了？我会不会被封杀？”会，就是。所以我们刚刚讲说，有时候在讲吧，或者你在高谈你一些想法什么时候，其实要看场合，真的很可怕。像。我想问一下那个孝成哥，很多政界在午餐的时候，比如说有一些高峰会或什么，是不是八卦也是从那个来，然后会有一些密谈？通常是白天不太会有什么八卦，通常这些所谓的政要，通常都在晚上抱妹妹的时候才会聊八卦。抱妹妹的时候，你说在吃饭的时候那个聊八卦，我自己本身也是受害人之一啊。我以前在一个电视台当主管的时候，有一次就在我们公司附近的一个餐厅，然后我中午就开完会有去吃饭。就吃饭的时候，因为我先到，我就头都低了，在那边在刻我的卤肉饭这样。结果没想到就来了一男一女，就是我公司里面的同事，同个部门。他坐到我前面，他也没看出来我是谁这样。然后开始就你头低了蛮低的，哎，我头低了蛮低。吃饭他妈低了碗，吃了碗的那边。后来之后，我就这样子，就听得活生生这样子，就听那个男生，我不晓得他是到底想炫耀他的那种本事，或者是他的这种工作能力还怎么样。然后我就看到他，我就一直听着他这样子。我本来那一碗应该要吃完的，我为了他这样子延后了30分钟。吃这么慢一碗，因为就在听你讲什么、啊，听了他就讲说什么哦，我平常为什么有时候会有做这样的一个决定呢、啊？是怎么样的？他开始在讲，就说你的位置是在他正前方、哦，你是他主管，我是他后面后方，后方，他背对，他是背对着我的这样子。然后那个女生是因为是一个那个新来的一个女记者，所以她也不太认得我是谁这样子。看到你还假装。不是真的不认识我是谁，他真的不知道我是谁。后来之后的时候，我就等他们吃完饭嘛。那吃完饭之后，那我就很就站起来之后，就在那个男生后面就拍了一下他肩膀，按了一下子之后呢，那个男的这样子一开始就一看，我真的发誓，我就看到有一根青菜从他嘴巴掉出来，吓到那个活像中风一样。他当下这样拍一下之后，你知道该跟谁了吧？那后来说，我就跟那个年轻人讲说，你刚才的对我的批评我都听到了，谢谢你的指教，谢谢。然后我就走了。哇，你好有风度哦，真的。那你后来真的有指教他？可是不怒而威吧，这个很可怕。这个该指教的时候，我绝对不会吝啬指教的。你知道为什么？还是指教了一下，不会吝啬指教。这个可怕。时间以一天相较之下是比较轻松的时间，所以其实那时候你那个 guard 那个叫什么，你的防备整个放下，然后你刚才吃东西会忘记，如果你在办公室肃杀的气氛会绷比较紧，所以这里很容易露馅。而且我觉得吃饭的时候，大家就是像学员老师刚刚讲的，就是防备心都会降低，所以大家其实会东扯西扯，有的时候会扯过头。我记得有一次，就是我们一群
女生大概五六个一起出去约吃饭，然后刚好公司呢，我们大家都知道，大概明天隔天要宣布一个新的人事命令，是会有一个所谓的空降主管来。可是因为他我们都不熟，他是整个集团里头的人，但是不是我们这个单位。所以我们那时候就一直在猜说，为什么集团要派他过来啊？难不成呢他有什么特殊的能力，或者是他有特别好的过去的考绩吗？也没有。后来这个时候就有一个女生突然拍桌子说，我知道，我告诉你们，因为他跟我们上面的那个决定人事命令的老板有不可告人的关系。然后另外一个女生就说，什么不可告人的关系？就这女生就说，我偷偷告诉你们哦，我常常看到他们两个人，决定人事命令的是一个女生，然后新的空降主管是男生。所以呢这时候呢我那个同事就说，我告诉你们哦，我常常看到他们两个哦，从同一栋大楼出来又进去，出来又进去。我怀疑他们两个在外面一起租房子，然后一起同居很多年。反正总之这个八卦传了好一阵子，而且就从我们那五六个人不停的扩散，不停的扩散，就像病毒一样。然后突然有一天，我上面的那个主管就是这个女生，她就把我叫到她的办公室，她就说：“因为我好像听说有一些很奇怪的传闻，对不对？”然后我就支支吾吾，因为我不知道她到底听到什么细节，我又不敢乱讲。然后我就说：“嗯，老板，请问你听到什么东西？”然后老板就把刚刚我讲的那一段话的内容稍微又重复讲了一次，他就说：“你们都以为我跟他是一对，对不对？”然后我们就说挑明的问了、就是，对，他就很直接的问，我就说：“啊，老板，我们。”有，因为真的是有同事看到你们两个常常出入同一栋大楼，而且时间实在是太近了，而且是几乎天天都出入同一栋大楼。结果老板呢就突然笑笑说，艳丽，你们实在不够聪明哎，你们这五六个全部都是国立大学毕业，然后呢一半以上是念到硕士，请问是怎样教出来都是笨蛋吗？我们两个是邻居，就是住楼上跟楼下，就这么简单。也没有很生气，他并没有要我一一去澄清的意思，他就说下次如果有人要再传，你就跟他们说，其实我们就只是邻居，就这么简单而已，超好笑的。前一阵外交官那也是邻居啊，对啊，也是邻居啊，也难讲。要玩的话，玩法很多种。70%哦，你看后面比例越来越高，是什么呢？网络新媒体哦 ，New Media， 其实那个真的是微博、脸书，可以跨部门八卦，比较容易留下证据。对，这个要小心哦。你写下来就有记录，有记录。我深受其害，因为自己的一点不小心，就六年感情就没了。前男朋友那时候刚出社会不久，就是网络刚开始学上网，交很久，对，然后那个时候上网就很高兴，就什么都不知道，然后男朋友帮我设定好好的，然后就开始每天工作之余就跟朋友跟同事聊天，后来同事也跟男生对我有点好感，就加了互相就开始聊，然后聊到其实是暧昧，仅止于暧昧，然后有一天就是我男朋友有一点心动，有没有？有一点点，可是那时候我男朋友是公司的大主管，他是主管，大我比较多，所以你是靠裙带关系？没有。我想我想到不可告人的关系，对，好，你自己靠努力，对啊，靠实力。重点是那个时候我男朋友就很好心说，公司要汰换电脑，说我做设计，然后需要好一点的，他说那你把你的电脑给新进的同事，我帮你买一台好的设计用的，然后就是要把东西整理整理，把不要的砍掉，然后我其实不太懂，我就知道把我资料夹设计文件全部都砍掉，然后就其他我都没有想说啊 MSN， 反正我给下一个同事还是会用，结果后来我男朋友就把那个电脑，他自己是工程师嘛，学工程，他就帮我整理电脑，结果看到我用 MSN 自动登入啊，对，然后直接就看到他没有怀疑你，他只是不小心，他只是要帮我把他这个一定要让其他人自己去管，他还要特意查你呢，不是？他其实完全是不是故意，他很信任，你确定他不是故意的？对也有小心眼的了，哦，超级小心，超级小心，就这个内容就被看光光了。可是虽然是暧昧，因为你交了六年，他很信任您，即使一点点暧昧的关系，他都有些人是不允许的。到什么程度？文字上我们来听，就文字上而已啊，想你想你吧，想你想我。他有问过我说你有没有一点喜欢我，我就说。
你还不错，我还蛮喜欢你。好，那就够了，那这样就可以了。笑表哥，如果你是就可以，男朋友你看到这个文字，你会怎么样？两公吧，他又默默的从后面刚刚挽回的，这个不行，我知道，没办法容忍，这不行吧？他有点喜欢你，这样也不行，我觉得心灵出轨。你知道，在感情爱情的世界里面是容不下一粒沙子。对啊，男生的心情，而且这个就很像当初女生也是一样吧？我想不是只有男生，就很像当初为什么你们刚讲这个有问题？因为大家记得吗？高大哥他那时候会拿那个有没有小金他在那个 MSN 还有 FB 上面的留言，就比方说我想你我爱你这个去告。曾经一度要看到通奸，会俩拱就是这样子嘛，因为这个就是在上面就是白纸黑字，你躲不掉。网络新媒体，我觉得很多都是因为网络开始慢慢散播，散播出来，哎，突然一个新闻台来报一个，哇，每次都变有事。而且我觉得它是有利也有弊，当然也是借有很多的艺人，我们看到这几年来哦，那变成是一个艺人很好发声跟炒作的一个新闻啊的一个平台。那当然中间可能也是是真是假，我们刚刚讲的，比方大家如果记得前一阵子有一个大家真的在微博上面在对岸炒翻了的一个非常超级瞎的八卦，就是阿宝跟仔仔，原来两个已经在澳门秘密结婚了，而且呢，很现在画面，那这个到底从何而来？居然是就是说从大陆那边有一个网友，然后他在那边抽丝剥茧，还去抽丝到什么大 S 当初什么仔仔他们之间的那种恩怨情仇，我还因果业力的弄到什么小 S 跟仔仔，然后仔仔又小 S 跟那个娇娇，娇娇又拉到说，就是非常非常幻想力十足。可是这个东西八卦到最后就传到台湾来，那当然到台湾大家都觉得很瞎嘛，这是其一。第二就是说曾经一度前一阵子不是传出说什么六月怀孕了，对呀，原因是在于什么？他在那个网，他的脸书上面 po 一个验孕棒嘛，两条，就这样子，就大家就传翻天了，哇，要生龙宝宝干嘛？就搞了半天，就是愚人节他的一个玩笑，对，就是一个玩笑而已。所以这个就变成，如果说到最后很好玩的是哦，我刚提到哦，最主要是阿宝那个新闻，你想想看哦，我们说瞎瞎瞎，到最后大家瞎，对不对？等到过三个月，我这不骗，还是有人会提。没错，它就是变成这个鸡飞城市了，很可怕的一个平台。我们是有那个主管。send 信那个把那个 mail send 出去的时候，就后来得罪了一个大统筹，然后到现在都没办法再合作。真的，他很有趣，那一次真的很有趣。他只是一个就是喜欢用 mail 互相往来的一个主管，包括连对我们都是一样。那他就是跟我们讨论事情什么的、啊，像他不在办公室或什么，就是用 mail 这样子往来。后来呢？有一次他就是 send 了一封信给我们，因为我们就是每个人都跟他报告，比如说啊，等一下那个谁谁谁翻，是最近艺人怎么样的呢？然后他就统一 send 一封回来给我们，然后就说，我跟你讲，你叫那个谁跟那个统筹讲，他只要这么在刁难或什么的，不用再合作，而且他怎么的，这上面全部都这样写哦。就写的那，因为那个是我们自己的那个往来的部内部往来的部分，对。但是我不晓得怎么回事，就在我们收到那封信之后，我就突然接到那个统筹电话，他就因为那个是我的案子，他就直接说，啊怎样，我毛很多是不是？非要这样讲我是不是？那以后还要不要再联络啊？啊，如果有这么难搞，那大家走的桥，我就想，我那时候完全听不懂，可是又觉得那个怎么他讲的那个信的内容有点熟悉，我就某某哥，我听不太懂你在讲什么。然后讲说，我是不知道你们公司 mail 怎么了啦，但是你们刚刚看的那封 mail 现在也在我这里，我主管也把他 CC 给他了，对。不小心误传，而且就也 CC 给他了，就不知道怎么回事。然后我就，而且我们往来这么多封哦，就偏偏那一封就也送给他了。注解，他故意的啦。可是不是我传的，是我们主管回传回来的时候，对，就送给大家。那我就那个没有啦，应该不是我的我真的不知道要怎么接下去，你知道，就超级尴尬。所以网络也是一个很恐怖的地方，对，可怕，真的。80%的看一下。茶水间讲八卦，还有攻略可以参考。茶水间基本上都是水的重点精简版，知道？通常为什么重点精简版？通常都是在泡一点茶或者浇点咖啡，讲很快的，对，一个比两个有暧昧，对，真的吗？然后之后会有接续版，案情的发展在哪边呢？在吃饭的时候，为
什么会有暧昧呢？A 做了什么事情 ？B 又做了什么事情？茶水间只能提纲挈领，对对对，时间太少，前面是一个序曲，对。80%的看一下，嗯。茶水间，哇，边吃边聊，还可以跟不同的人一起来高达80%八卦，哇，好像是茶水间是每个人每天都会去泡个咖啡啊什么的，去晃一下 ，relax 一下，随便聊两句，就聊两句，是吗？优米，那像我们公司茶水间还蛮好，就是咬小耳朵的，因为可以洗一下杯子啊，洗一下抹布啊，然后泡个，有没有洗头的？还拿微波炉烘头，太危险了，太危险了，傻到这种地步啊！哇，太傻了吧！中火60秒，洗东西的时候会流水声呢，然后就很好咬小耳朵啊。像我们前阵子吧，就是最流传的就是经理跟女同事搞不伦恋，因为经理就是经理的老婆就是去日本工作，然后就留下经理一个在台湾这样。然后他们就是除了就是不伦恋之外，还蛮公开的，两个人还在。你是不是在讲色情片的剧情？真的吗？真的越讲越偏。本来眼镜，然后就觉得什么色情大于茶水间的秘密。对，而且他们就还有带就是一对的项链，然后还哦情人链，这种会。信物这样子，对对，然后就大家就说哦，那证实真的在一起，那他们两个其实也就是还蛮公开的，就因为都已经有信物了，像你们说的，可是两是未婚还已婚？没有，经理已经已婚了，然后是不伦恋，然后可是他们两个就是真的好像很相爱，后来就是老婆知道，他还说哦，我愿意就是做大，然后让那个做小的，哇，那个大爱，因为我们都在公司听那个八卦，人中之龙。你知道茶水间哦哪里会露馅？以前我一个同事在一家大公司工作，他的头主管呢出国出差回来以后呢，自己买一个很昂贵的那种英国茶，然后他的办公室桌上就摆一罐这样类似茶包这样。可是呢，他们有一个也不行政人员，一个年轻的漂亮的女生行政人员，她也有那一罐茶叶，这个就有鬼了。对，然后他的那一罐呢，他的办公桌，他想说茶水间泡方便，他就藏在茶水间有橱柜的一个角落，他每次去泡他就从那边拿，因为茶水间才会有糖包有什么，就被发现说哎，为什么你有这一罐，主管也有这一罐，对啊，就会拼凑，对，你以为没有人注意到，大家都注意到，哎呀，对不对？那个茶水间基本上都是水的重点精简版，知道？通常为什么重点精简版？通常都是在泡一点茶或者搅点咖啡的时候，讲很快，对，一个 B 两个有暧昧，真的吗？然后之后会有接续版，案情的发展在哪边呢？在吃饭的时候，这个时候大家也是吃饭。为什么会有暧昧呢？ A 做了什么事情？ B 又做了什么事情？茶水间只能提纲挈领，对对对，时间太少，前面是一个序曲，对，后面就是为了要揪大家中午吃饭的时候继续讨论，你知道？讨论完之后又先提纲，不就对了？这一本书呢，真的是序，最后在过瘾的时候再回到办公室，然后在网络上面继续再讲。我以前在一家公司就碰到过有一个也是这样子，然后呢，我也是在茶水间的时候泡个茶，结果有一个那个一个编辑跑过来跟我讲。哎，长官，我说怎样？那个 A 跟 B 有暧昧哦，是哦这样。然后呢，我就讲无理由，然后我就走。走了之后呢，结果后来之后没多久之后，那个要被追出去，哎，就追过来了，到我座位上。前面想听后续啊，我们中午餐厅吃饭啊，长官有没有兴趣？这样，哦有，我也跟着就去了这样。然后在去的时候一听，不对啊，为什么？他就是看到一个在公司已经两年多的一个男记者呢，突然间对一个那种刚进来公司一个多月的女记者，然后呢就有点就动不动就问他说啊，中午吃饭了没有？帮你买个便当啊，或者买个饮料这个样子。他们觉得这好像不错，因为男生有老婆嘛，那小女生的话，你们刚进来的时候，大家就会觉得说两个是不是在搞暧昧？但我知道实情，所以我也不跟他们瞎的起哄，我就听你们为什么觉得他们有暧昧，就听。听完到最后的时候呢，我们在 MSN 上面有时候讲说实话，很多的即时通的这种讯息的东西哦，真的是一种很像你知道，很像什么？战情情报，你知道吗？随时 update， 你知道。然后呢，还有最新发展，还会有人告诉我这样。最后的时候，我就跟他们讲，通通把他加在同一个聊天室里面。我跟他讲，
这一对是兄妹。哦，哎呦，刚进来的时候，这就是淡定。他并没有去跟性折板跟同事讲，因为还不熟，还不想说他哥哥在，他肯定不想讲说。对，那哥哥也想说妹妹进来了，那这就照顾他一下。事实上，那是一对兄妹。不是的，要淡定。他说要很淡定看待这八卦。我们看榜首一个是什么？最高95%是哪里呢？厕所。八卦是要集散地。觉得哦，有时候不一定在那边。我觉得你进去的时候一定要很小心。像我就曾经哦，就进去那个厕所的时候，然后就因为我们录完影，是不是大家尿都很急？对。那有些人其实就是集中就会出乱子，然后电话一拿，其中一个女艺人进到厕所就拿起来，那什么鸟东西呀？那个分析那个星座准吗？那我出来的时候他吓一跳，因为我开始在洗手嘛，他吓一跳，他说。那个王安姐，我刚刚没有，我只是抒发一下。我说哦，我懂了，没事这样子。那我没有讲出去。那糟了嘛，被你听到就。分手八卦三不原则，让您八卦不缠身。讲八卦要注意什么？其实我认为讲八卦虽然可以抒发压力，但是请大家记得所谓的。那什么鸟东西呀？那个是。分析那个星座准吗？笑死人了！他就开始狂骂一顿，把那个老师狂骂了一顿。对，就害我就在旁边呢，因为我在上次我是不是听得一清二楚？我想说，哎呦，那旁边有人吗？那我出来的时候他吓一跳，因为我开始在洗手嘛，他吓一跳，他说：“那个王安姐，我刚刚没有，我只是抒发一下。”我说：“哦，我懂了，没事这样子。”那我没有讲出去。那糟了嘛，被你听到就。最可怕的是什么 ？No， 最可怕的是原来厕所不止我一个人。后来到最后，其实我就很委屈。我看到那个新闻，我都觉得说他一定觉得是我搞的。你等要扛着黑锅。对，可是最主要是真的我不是。所以其实，在厕所面真的很重要。那我觉得听到后来，你看办公室职场其实本来是自己安身立命的地方，千万不要因为祸从口出，对不对？最后艳丽教大家一下，就是讲八卦要注意什么。其实我认为讲八卦虽然可以抒发压力，但是请大家记得。所谓的讲八卦有三不原则，三不对，三不原则我自己归纳出来的心得哈。第一个是不要针对一件事情不停的讲，因为这件事情如果你不停的去讲，然后到时候被坑，那证明事情真的不是这个样子的时候，就当事人就会去追查，他就说，哎，那个就是文婉讲的，我上次听文婉讲，然后另外 B 也说，对呀，文婉姐跟我讲了十次，所以说我昨天才听文婉姐讲的，对你。就会变成源头。对，好。第二个步是什么？不要一群女人一起讲。其实三四个女人，我觉得讲就已经有点要掺插一些渲染，收不住了。对，那如果是掺插一些男生吗？对。我觉得男生其实会有遏止的效果，特别是女生。那中性的，中性的。因为其实女生很喜欢讨论，就是不伦恋、畸形恋。的是你就是看到了一个影子，然后自己就在那边编故事想象，所以我觉得女生越多真的是会讲得越夸张。好，第三个步呢，就是呢，我们哈不要呢一天到晚去讲这件事情之外呢，还有呢，你不要呢随时随地呢看到别人就讲到这件，就立刻又讲这件事情，因为呢到最后大家就会觉得说你根本就没有在专心上班，你只是一天24小时随时随地都在讲八卦，对，形象会受损。少成哥呢，你要代表男性主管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真的要建议很多的所谓的爱讲八卦的八婆们，这是八婆。八婆，等等，我先走了。讲我八婆。第一个不要指名道姓，因为你可能会被控告涉及诽谤。Yes。第二个千万不要言行乖张，为什么叫言行乖张？因为有些喜欢讲八卦的人，要么就是突然间很像老鼠，要不然的话就这样啊这样叫。正常一点的语气。不被人家注意到的话也很难。嗯。第三个是不要。扯到所谓的工作内容，觉得今天就算聊到这个，你们也不会停八卦的，不会停八卦。人就是人第二动力最可怜的一个，是不可为的，不会可怜呐。对，大家这样学习，人性。对，要什么八卦八卦我牵挂，我觉得不讲八卦违反人性，但是要讲的聪明，讲的明。